你是否听过阿公店这个名词呢？在万华，可能时常看到清茶馆、茶艺馆等等招牌，主要的顾客都是较年长的男性。而阿公店广义上就是泛指这类客群的娱乐场所，随着店面形态不同，有唱卡拉 OK、泡茶的服务。其中万华的茶室是指在台面下从事性交易的场所。茶室女人心是作者李文轩透过访谈曾在茶室工作或从事性交易的女性，述说这群生于民国四五零年代的女人坚韧的生命故事。也是因为在埔里念了研究所，研究指导教授他是万华人，在万华就开始想要关心这边的无家者，后来就找到我来帮他们写一些故事。因为这样被一个在万华关心高龄性工作者的一个群体叫做珍珠家园，那他们就觉得说，哎，无家者写了很多万华男人的故事，那万华的女人他们的心酸或者他们的生命的经历是不是也可以被记录下来，所以又找到我，然后才出了这本《茶室女人心》。李文轩透过访谈十二位曾从事茶室工作的女性，带我们一瞥万华性工作者的大环境与故事。这些女人往往扮演着多种社会角色，即使在艰难的处境下依旧努力扛起重担，就好像是被丢到深水里面去，就是你看到他们几乎就要沉下去了，可是他们的双腿就还是一直踩一直踩一直踩，就希望能够让自己不要沉下去，因为他觉得我还有孙子要照顾，我还有妈妈。像有一些妇女性交易，然后到五点钟她要准时结束，因为她必须要回去煮饭给她九十几岁妈妈吃。就他们在这个工作的身份之外，他们还是个女儿，还是个妈妈，还是个阿妈。策划茶室女人心的非营利组织珍珠家园，在万华扎根，关心当地的性工作者。虽然茶室妇女们有着各自的难题，但珍珠家园相信与他们一同对抗内心的孤单是帮助他们最重要的方式之一。因此，珍珠家园时常举办团体活动，透过画画、歌仔戏、绘本等等课程陪伴妇女们。为了协助一个人，有的就是去拉手啊，有的就是抬脚啊，就是希望能够合力救一个人，不要这么轻易的掉落下去。像刚刚提到说，他离不开万华，也是因为他觉得当他有困难的时候，一定会有非营利组织可以帮他想办法。茶室女人心是台湾少见以万华茶室为主题的书籍。李文轩透过书写在性产业底层的人们，让社会大众看见万华截然不同的一面。他相信阐述这些人们的故事，是踏出改变的第一步。